接下来要教你们如何用长发解释味觉造型。那首先你先拿出一小撮，然后一样我们这个关键就是在这个固定夹的部分，一样从这边试下来。在头发接近三分之一长度的时候，沿着这个固定夹去绕。加热完了之后，来看看成果。我一瞬间感觉出来了。那接下来我们就把其他头发用好。那如果你要绕上去之后等多久？大概就是夹着，夹着之后你心中默数十秒，然后再把它放开。好，那你们现在也看一下左右两边的差别。这边是我们用了固定夹加热的部分做出的微卷造型，然后这边是就单纯我们只有梳顺的效果。这是长发可以做出非常多人性化的。